200亿个这样，可是它现在今天只有锁定在我们银河系内的外星数量。然后它的方程式就是这样子，然后 n 就是它推论的，就是它要推论的结果。然后这里有几个，1个、2个、3个、4个、5个、6个、7个，总共有7个参数。然后这7个参数，我现在就是先带过去。然后待会我要讲的内容，其实就是这几个参数它所代表的意义。然后第一个就是1年之内银河系诞生的恒星数量。他说我们现在恒星还在诞生哦，恒星并不是说我今天我刚才有讲到2亿年前诞生第一颗恒星之后，然后它就结束了，其实没有，现在每年都还在诞生新的恒星。对，然后另外一个讲说恒星里面有行星，哦，就是讲我们不可能住在恒星上面嘛，所以这个刚才讲的不可能，又是我们自己人类的推论，就是搞不好真的有生物可以住在恒星里面，我们不知道，可是以我们正常的推论是，这个太阳的表面就有6000K， 那6000K 的话，可能有生物住在上面，哦，然后第3个 N1 的话，合适生态范围内的行星的平均数，然后过来是 FL 的话，以上行星发展出生命的几率，然后下一个演化出智慧生命的几率。不只是生命哦，它还要有智慧。你不能说一个细菌要跟我们联系这样子，好，然后智慧生命还能够进行通讯的几率，然后最后这个其实它就是算一个数量，然后乘以几率，然后看这样乘下来后，大概会有几颗在银河系内可以跟我们做通讯的外星文明的数量。好，现在就是要一个一个来讲 ，OK。好，第一个参数就是每年银河系的诞生的恒星。好，这里就有一个问题，肉眼可观察到最明亮的恒星是这个，第一个天狼星，最明亮的恒星是天狼星。然后第2个织女星，然后第3个北极星，第4个其他。有没有同学要作答的？哪个答案？好，天狼星。那个严老师讲天狼星，还有没有其他的答案？因为可能我们大家想说这个太简单了，该不会是有什么暗？这种题目哈，在那个台北天文馆每年的那个星星的考试，它也经常会出这种。对，这个也是我被我儿子拿来问到好几次。然后他如果我答错，他就很高兴。答案是其他，其他是什么？哪一个？太阳。肉眼可看到最亮的恒星是太阳。这种问题经常被拿来考。其实真正这题不是脑筋急转弯，这真的是。对。正确的答案是太阳。对，太阳是恒星哦。有些人不知道这件事情，然后因为他可能没有意识到，觉得每天太阳看到那么光，我们看到星星应该是天上那一颗一颗的星星。太阳除外。其实如果比较精准的题目，它就是要把太阳。对啊，如果把太阳这个选项放上去，我想大家都一定选太阳，不错啊，设计题目。好。太阳。OK。那另外就是讲到说，每年诞生的恒星，那什么叫恒星？什么叫行星？有同学有想过这个问题吗？什么叫恒星？什么叫行星？好，有没有同学要回答这个问题？恒星是什么？为自主发光的星。对 ，OK。它要能够因为重力，然后成为一个球体，然后要能够扫出它公转轨道上的其他的天体，它要不在那个轨道。这个讲的好像是那个行星的定义。对，就是那个最新的行星定义。对，因为像冥王星就会
排2006，被排除名了。那就是因为，其实我只是想说，我针对定义上面这个字面上的解释。怎么区分恒星、行星？对啊，这个恒星的话，恒就是永恒。还有，它第一个定义是说，它要绕着太阳转，它要受到太阳引力作用。对，那讲也是行星的对，行星受到太阳引力，然后绕着太阳公转这样子。对，然后我讲的时候，恒星的话，它代表永恒，永恒有2件事情，一个是它的对于我们古人来讲，你今天看到天上的天狼星，然后或看到北斗七星，你会觉得它就是永恒的，因为好像从他出生到他死亡，他也一直都在那里，还过了好几代，以前的史记也说他在那里，以后咱还不知道，以前的史记说他在那里，所以相对来讲说，像我们太阳的话，它目前活了50亿岁，然后它还有50亿岁的老活，跟我们人类来比较起来的话，它是不是一个永恒的？对，你今天应该没有什么机会看到太阳那么好。然后另外一个是针对相对位置，比如说相对位置是说，我今天这颗星跟这颗星的位置，好像它就固定在那里，然后它也不会变动。当然它会有什么东升西落什么的，那个是因为地球的自转而造成的。可是对于它彼此之间的相对位置的话，那它是不是就都一直固定在那里？北斗七星就永远是北斗七星的样子，它也不会变。而真的是这样吗？不是这样。就待会我这张图要讲。那行星相对来讲的话，它是一颗会走路的星。比如说，我今天观察，假设以木星来讲，木星就称为岁星，就比方说它每一年它所在的背景的星座的位置是不一样的，所以是不是这个是我们肉眼可以观察出来，它在走路，它正在行进？对，这个我在讲说恒星跟行星的字面上的意思。可是恒星的话，跟刚刚讲的话，恒星是不是永远位置是不变的？这一张图是在讲什么？就是讲可以看得出来说，不好意思，这张图我是横放的，本来应该要直放的。那这一张是在讲，可以看出来这是讲哪一个星座吗？对，它就是北斗。现在我们认识的北斗七星是长这样子，然后可是5万年前的北斗七星是长这样子。如果在5万年后，它北斗七星是长这样子。所以意思就是说，恒星对于我们来讲，可能对人类的历史来讲，都觉得它好像都不会变。它其实它是有在变，它的相对位置，有些星是在远离我们，有些星是在靠近我们，所以才造成说这些过了用几万年来算的话，我今天看到北斗七星就会变成是跟我们现在的北斗七星认识的不一样。所以比如说恒星，它在年龄跟相对位置，它其实都不一定是，而因为我们短短的历史都觉得它已经是永恒的。好，现在就讲说恒星，刚刚说讲恒星。所以这上面所讲的，大家都是天外天，它有提到的。然后恒星的形成，就是因为重力引起融合反应，也就是氢融合成氦，然后它才会开始发光发热。因为讲到说这个是2亿年，大概2亿年前产生第一道光，就是这个。然后这里讲到说，为什么知道宇宙正在膨胀？因为大霹雳的话，我们就会认为说，现在宇宙如果我再把它倒退回137亿年，它就会变成一个点，就原本在离开我们的星系，然后现在退回来，它就变成一个点，然后
在膨胀。其实待会会有讲到的那个红位移啊，就是现在那个哈勃。就哈勃望远镜的哈勃，然后他在1920几年的时候，他观察就是说，他第一个，他其实有2个重大的贡献。第一个贡献就是，以前都认为说银河系就是我们的全部，银河系就是宇宙。可是哈勃他观测到，他利用照幅变星，他观察照幅变星，就是在其他星系里面的照幅变星，他发现说，哎，这些照幅变星的位置都比我们银河系还要远，所以才知道说，哎，原来这些星系就是我们银河系之外面其实还有其他的银河系。现在科学进步，甚至已经到有100亿个，有100亿个银河系。然后另外一个它的重要的贡献就是，他发现所有的星系，几乎所有的星系都有红位移的现象。所以红位移就是说，我今天如果接一个光线正在远离我们的话，它会逐渐偏红；如果一个光线在靠近我们的话，它会逐渐偏蓝。所以一个是红位移，一个相对的是蓝位移。所以他讲说红位移的话，发现所有星系都有红位移的现象，它代表什么？代表它们正在离开我们。它怎样离开我们？因为宇宙正在长大，宇宙持续还在长大。然后刚刚讲到说恒星，然后恒星的话，我们看天上的星星好像就是有的偏蓝，有的偏红。然后偏蓝的代表什么意思？偏红的又是什么意思？其实就是代表说它今天它的这颗恒星上面表面的温度。然后所以这个要讲到说，如果是 O 型恒星的话，那它可能温度太高。那如果是 M 型恒星的话，那可能温度就偏低。这样就会觉得温度太高的话，以我们人类来讲呢，温度太高了，可能这边要产生可以生存的生命机会比较低。如果温度太低的话，它又太冷的话，然后也要产生生命也比较不可能。所以这个就不得不讲到说，这个丹麦的天文学家跟美国天文学家他们提到一个恒星的温度分布图，叫好罗图，下一页会讲到。叫赫罗图。赫罗图。对。赫罗图。赫兹史普拉，跟那个罗素，我们中文把它翻译叫赫兹史普拉跟罗素。OK， 好，我们就讲一下赫罗图。我们看到它有它有一个 X 轴跟 Y 轴。X 轴讲的就是温度，所以越靠近里面的话，它的温度就越高；它越靠近外面的话，温度越低。那光度的话，10的6次方，然后跟这边，就比方说它这边亮度比较高，这边亮度比较低。所以赫罗图其实也不用想得太困难，它其实就在讲说，恒星光度、温度的分布图。所以它是从左上往右下斜，然后左上的话，就代表说这是蓝色的星，中间的话就有一点，黄橙的星，然后到右下的话有一点红色的星，然后这个带状的话叫做主序带，主序带就是讲说，我今天恒星刚形成的时候，其实90%几都位置在这个主序带上面。它只是说，为什么有些它是呈现蓝色的？因为它温度，它的质量比较大。它刚形成的时候，它质量很大，然后所以它的温度比较高，然后它就会呈现蓝色。我们这里看到这边有蓝色的，像生锈期啊，生锈期就猎户座，然后天津是天鹅座。然后到这边，然后天狼星的话，它就比较偏中间的，然后到太阳这边，它就比较偏黄白色的，然后这边还有什么比邻星，还有
巴纳德星，然后还有蓝河三个半星，然后这边讲的就是它白矮星，所以这两个位置的，它就不在主序带上面。有些就是说，我今天恒星形成，然后过了好多年之后，然后它会膨胀成为一颗红巨星，就是它的温度比较低，可是因为它的体积比较大，所以看起来它的亮度会比较高。然后这边的话，它就是白矮星，我们太阳最后会形成白矮星，就是说有些它膨胀之后，它没有爆炸，然后它缩回去，它就变成一个质量小小的，可是它的重力很强大的，这个所谓的白矮星。然后白矮星的话，就想要说，其实它的温度还蛮高的。对不起，我稍微要修正一下，白矮星是质量大大的，但是它体积小小的，是这样子，不是质量小小的哈，它的体积很大，它的体积很小，但质量很大，质量很大。有人常常会描述说你可以把它想象我们太阳现在的大小的质量，它的到白矮星，它的那个外围的云气散掉之后，它其实外围云气散掉没有多少，它几乎快要完整的这个太阳质量，你把它缩小成一颗地球大小，这样子。那今天比如很多人都会去描述说可能它一克就是挖它一立方公分的体积，就相当于可能多少吨的重这样子。所以各位可以想象，白矮星其实是太阳这样大小的质量，但是你把它压到一个地球大小。因为我们地球的体积是太阳的130万分之一倍。所以你可以想象，到时候那个等于说这个白矮星是多么重。对啊，所以就像老师讲，白矮星的话，它的体积很小，而它的质量很大。有人这样形容吧，一立方公分的方糖的话，在那边可能就是1吨重，所以我们地球上很难想象说会有这么质量这么大的一个物体这样子。当然，接下来还有什么黑洞，那可能质量就更大。然后南河三就是双子座的哥哥弟弟南河三。南河三是小犬座。北河2。对，不好意思，讲错了。南河三是小犬，对。然后比邻星是在那个南门2，然后就是南门2是我们肉眼可看到最接近的恒星，然后其实还有一个我们肉眼看不到的更接近的恒星，就是比邻星。我这边也稍微解释一下就是那个南门2，它是在春天的星座，叫做半人马星座，半人马座。半人马座的有其中一颗亮星，有一个叫那个南门2，还有一个叫马富3。那南门2这一颗星有另外一颗星在跟它互绕，两个恒星在互绕。那个互绕那颗星就叫做比邻星。然后呢，那个互绕的会比较接近我们地球，就是它有时候它绕到比较靠我们地球，会等于说是最接近我们地球的。然后有时候会稍微远离我们地球，因为它就是在跟那个南门2在互绕。那当它那个比邻星距离我们地球最近的时候是4.2光年，所以才说现在所以刚才班长讲说，距离我们地球最近的恒星除当太阳除外，就是那个比邻星了，4.2光年。好，不好意思，这边要讲到上面这个英文字，其实它就是刚刚上一页。上一页这边有讲到说那个什么 O 型，还有 M 型，就等于说这上面这个参数那么 O B A F G K M， 所以 O 型的话就代表说它的温度很高，然后 M 的话就代表它的温度是比较低的，所以意思就是讲说，我们以常理来推断，我们就把 O 型的给排除在外。然后 N 型的也排除在外，然后之间的
这种光谱的类型才是比较有可能产生生命的恒星。好，又来考试了。这个去年我有参加，差了2分。啊，没有，好可惜，我觉得这个多少100分，天文知识100分，表示我只拿了28分而已，我错了32题。OK， 好，这是它其中的一个问题，就是我讲到这个的时候，我就把去年的考卷拿来看，真的，我印象中真的有这一题，就是科学家测量甲乙丙丁4颗恒星的光谱形态，分别为 G、A、B、M， 则表面温度最高的是哪一个？有没有同学要做的？来，认为是1，答案是1的请举手，猜猜看。认为答案是1的请看，因为大家如果不熟悉，我们就请大家猜猜看。认为答案是1，就是甲嘛，就是那个 G 嘛，觉得是 G 的请举手。好，有1位、2位。好，那认为是2，也就是 A， 光谱是 A 的，请举手。没有。第3个 B， 光谱是 B 的，就是它这边丙的这颗星，光谱是 B 的，请举手。也没有。第四个 M， 光谱是 M， 然后那个就也就是那个丁的那个星球，有吗？好，有1位。好。其实这个在讲说那个好罗图要怎么背，很幸运的我很好背，所以这一题我答对。OK， 就刚刚，对，谁知道？啊？来试试看，谁知道可以尝试讲讲看。Oh my 什么什么fine girl 或 fine guy kiss me。差了1个而已，就是，对呀。B fine girl kiss me， 对，这样是真的好背多了吧？这个如果没有那种口诀这种帮助记忆的话，谁背得起来这个东西啊？对，所以以后应该这题在考出来，这一题常常在考天文馆的考试，经常考这种题目，这个把它背下来就好。那时候我很骄傲跟我儿子讲，你看，我有背下来，所以我这一题我答对，我儿子就不会答对这一题。所以答案是 B 嘛，对不对？对。甲乙A G A B， 对啊，所以 B 恒星温度最高的是 B 没有错。好，那讲到恒星的要来说，所以现在恒星还继续在形成，这里就有2个恒星形成的地方。班长，我们要不要先休息一下，让大家休息一下，然后等下再继续？好。好，那我们先休息10分钟。好。